这是我见过最废物的律师，胜率连10%都不到，还欠了2亿元巨额债款。每次打完官司都会被委托人集体殴打。就这样的他，还敢和老婆吹嘘自己明天就将闻名全国。结果第2天进监狱了，市长把昌浩叫过来，竟然委托一起杀人案。 아니 발에 채이는 게 변호사인데 왜 하필 일면식도 없는 저한테. 솔직히 말씀드리죠. 무능하고 말 잘 듣는 변호사. 昌浩听完心碎一地，但市长随后解释道：“大家已经设好了局，只需要一个工具人就可以了。”可看似轻松的背后，实则是需要他成为一个双面间谍，因为这些权势很大的人已经开始插手政府事务。昌浩刚开始选择了拒绝， 별로 땡기진 않네요. 왠지 시궁창에 발 담그는 것 같기도 하고. 但市长却说，事故车辆的行车记录仪不见了，嫌疑人想要无罪，而他只想要真相。听到这话，昌浩开始动摇，决心尝试一把。来到监狱，穿过一道道黝黑的走廊，便来到了九龙会的剧组。昌浩游刃有余地装作小白兔， 짜주신 각본대로 연기만 열심히 하면 되는 건데. 让大佬们以为他别无二心。不一会儿就接到了电话，说有人举报行车记录仪。3位大佬这下慌了神，但他们不知道这是昌浩早就布下的局。看到这儿，昌浩立刻装作乖乖的撤退，同时趁他们不注意，把装有窃听器的杯子扔进垃圾桶。果然，他们说出了窃听器的下落。昌浩立刻把这个消息汇报给了崔市长，并透露他认为还有一个共犯。 블랙박스 한 박스 와이프가 가지고 있습니다. 事后，昌浩拿出录音，直接询问女士黑匣子在哪，以及还有一名共犯。女士如实交代是宇正日报的社长孔之勋，这可是韩国名流，而他与车祸死者的关系也并不假。说完，市长突然找借口离开，而女士则带他来到了一间寺庙。